正会把你最疼。余音绕梁，三日不绝于耳，是听众对于迪里拜尔优美歌声所下的注解。文建会所属国立台湾交响乐团与雅艺艺术有限公司邀请华彩抒情女高音迪里拜尔女士来台，与国立台湾交响乐团联袂演出。6月3日，由国台交团长刘玄勇等人共同为华彩夜莺迪里拜尔与国台交系列活动召开记者会。除了唱西方著名的歌剧选粹之外，李丽贝老师也会有唱，特别是新疆的民谣跟我们中国民谣。我们期待这次的演奏会可以让听众听到那么好的花腔女高在上面飘的时候，下面有一个乐团有很好的色彩帮她伴奏。透过这样的演奏会，让听众听到说，原来花腔女高音可以发出这样的色彩。出生于新疆的迪里拜尔，声音圆润清澈，感情充沛，唱起需要绝高技巧控制气及发音的花腔，灵巧自在且充满爆发力。1987年受聘为芬兰国家歌剧院终身独唱家。6月4日起，亦将于北中南举行演唱会，其中6月7日于台中场次是由国立台湾交响乐团主办，欢迎喜爱歌剧的民众共襄盛举。文建会媒体公关组台北报道。